俄罗斯检察人员正在调查星期五一列特快客运火车脱轨事故，这次事故造成至少26人死亡，将近100人受伤。紧急情况不说，到星期六晚上为止，18名乘客仍然失踪。国际文传电讯援引调查委员会发言人的话说，涅夫斯基快车号脱轨失事明显是一次恐怖袭击，当时这一列火车正在从莫斯科前往圣彼得堡的途中。俄罗斯联邦安全局长巴尔特尼科夫斯基说，调查人员在现场发现爆炸装置的碎片。俄罗斯铁路公司负责人雅库宁说，第二个爆炸装置星期六在事发现场被部分引爆，没有人受伤。俄罗斯检察人员正在调查星期五一列特快客运火车脱轨事故，这次事故造成至少26人死亡，将近100人受伤。紧急情况不说，到星期六晚上为止，18名乘客仍然失踪。国际文传电讯援引调查委员会发言人的话说，涅夫斯基快车号脱轨失事明显是一次恐怖袭击，当时这一列火车正在从莫斯科前往圣彼得堡的途中。俄罗斯联邦安全局长巴尔特尼科夫斯基说，调查人员在现场发现爆炸装置的碎片。俄罗斯铁路公司负责人雅库宁说，第二个爆炸装置星期六在事发现场被部分引爆，没有人受伤。